出體東夫即應。現在在網上平台買東西已經成為不少人的生活習慣，當在網上見到大減價、限時優惠等字眼的時候，即刻心思思想搶購啊。雖然上網買東西很方便，只不過一時大意就很易中伏了。根據執法部門的數字顯示，去年網上罪案以購物騙案佔最多，錄得8950宗，損失金額達1億9000萬元，比2022年增加超過一倍。特別要留意的是，網上二手交易暗藏陷阱，千祈不要以為幫襯大型網上購物平台就很穩陣，其實大部分平台標明只作為場地提供者，不會介入交易過程，所以不會對貨品質量和真偽等問題負上任何責任，就算買到假貨都沒辦法退貨。有苦主向東夫爆料，說在網上平台購買多款名牌貨品，怎知收到後先發現貨不對版，懷疑是冒牌貨，之後投訴無門。其實很多人都試過類似情況，想退貨或者退款就難過登天了。究竟本港現行法例有沒有清晰界定網上平台的責任？至於網上平台所謂的免責條款是不是免死金牌呢？萬一雙方出現交易糾紛，作為買家有什麼保障呢？事不宜遲，立即東夫各界即應。其實代購服務一直都存在，意思是找專人或者平台在外國或者本地代為購買指定的貨品，因為部分產品可能在外國比較便宜，而代購員或者代購公司亦都可以從中賺取服務費，你買到便宜，代購又可以賺錢，可以說是雙贏局面。不過最近就有不少網民控訴在代購平台買到的東西貨不對版，甚至是冒牌手袋，一班苦主仲在社交平台开设了苦主群，睇翻代购平台资料，声称 100% 购物保障，仲会严格监管平台上面的代购员，代购员又有实名认证，如果发现代购员违反平台规则，包括卖假货、虚假商品陈述，又或者各种不诚实商业行为，平台就会即刻采取相应行动。但是有网民就发现收到疑似假手袋，平台就以代购员提供的是正式单据为由拒绝受理，网民变相用了接近10000元买假袋，而这个代购平台还属于大集团旗下，究竟是哪里出现问题，令到代购员找到漏洞卖假货呢？有平台前代购员就爆料，说平台原来根本没人检查货品真伪。可唔可以大概同我哋讲下平台代购嘅过程啊？之下咁喺个 app 嗰度落咗单啦，跟住之后咁就会有代购员咧喺个平台嗰度咧就出价，咁你 accept 嘅话咧咁就碌卡俾钱咁就得。咁点解咁多客人会投诉货不对版，甚至收到假货嘅？买完之后佢再出货，跟住再寄俾嗰个平台嘅仓，点转几个仓之后咧就寄俾个客啦咁样。咁所以中间有啲乜嘢过程，有啲咩？甩漏咧，我出貨俾啲客啦，咁佢哋咧就係唔會去認證呢一樣嘢係真定假嘅，因為曾經都有客翻嚟問我，跟住啊咁有冇單啊？其實我就咁俾張單俾平台，平台交俾佢哋，咁個客就完咗噶啦。佢哋係唔會去問我嗰件嘢我點樣嚟，即係我就答答佢話係專門店嗰度嚟，有張單咁就得噶啦。當然啦，我問心無愧。我真的件件貨都是在專門店抱出來給他們的，其他代購員會不會有可能在這些位置出股，很大機會，因為這個是一個 很好的漏洞。代購員角度來說的話是 很容易做，但是如果在消費者角度的話，其實我都覺得其實挺兒戲的。其實平台收回名牌袋回來有沒有 check 過真假的？以我所知就沒有的，因為呢那時出貨啦，他們那時就千叮萬囑叫我話要包好件貨，咁佢話30日到45日個客冇投訴，先至會再ban in翻嗰個買嗰個 course 俾我嘅，結果我嚿錢咪砸死咗喺度咯。跟住咁所以我就好小心去包啦。但係我每一次包到好實咧，以我所知咧，我就見到啲客影翻相俾我睇啦，見到個包裝都係我出貨嗰個包裝，咁即係話其實平台即係shift 到翻去香港之後，佢哋係唔會拆開嗰陣時候，好奇怪，就係個平台叫我唔好俾正單俾個客。
皮單都唔好俾。咁佢哋就話係要保障我嘅私隱啦咁樣，但係我就偷偷地咁樣咧，就將啲單咧就摺咗喺個袋入邊。幾次個客都係喺個袋入邊揾翻張單，平台都冇喺我走之前都冇投訴過我咁樣去唔跟佢哋個 rules 去做啦。咁即係話亦都認證咗佢哋冇 check 過個袋咯。作为收到假货的苦主，还有什么可以做到呢？平台又是否可以免责呢？究竟代购平台有没有法律责任呢？就好视乎代购平台和客户之间的合约的内容的。至于那个代购员呢，因为代购员呢他是代购平台的伙计来的，一般情况呢他都不需要负责任的。如果那个合约介乎代购平台和客户之间是说要买真货的手袋，那客户呢有权呢就向代购平台追讨的、哦、如果那个手袋发现是假的话，那这个是一个 common sense 啦。至于那个代购平台会有什么的答辩方法呢？我估计就说、啊、我都是代理的啫，来答辩。究竟他声称的代理合约上部署他是代理是不是生效呢？都好視乎好多因素嘅，包括咗代購平台係咪向客户收取錢咧，將啲貨送俾客户咧，而客户根本都唔知邊一個係代購平台嘅供應者。喺呢情況之下咧，表面上咧呢、這個代購平台咧都要負責任嘅，客户咧可以向香港海關作出投訴。香港海關會收到呢個投訴之後咧，調查咧。甚至是会联络那个商标持有人，如果有足够证据立案的话，香港海关在商标持有人的协助之下，或者会起诉这个供应者的，供应者包括了一个代购平台的。如果能够成功刑事起诉，客户就可以凭着这个的刑事记录，随着这个民事诉讼去追讨这个侵权人。不过经代购买嘢，有机会买到香港冇嘅款式，始终有一定嘅吸引力。作为客人，又点样可以揀到可靠嘅代购平台呢？唔单止代购界嘅，即系我有留意到，可能一啲 IG 嘅网啊，或者一啲平台咁样咧，都有机会系会运咗啲货系假嘅。普罗大众唔识分边间 shop 系有信誉嘅话咧，就会好危险咯。近年嘅趋势，好多人都好中意买奢侈品，女士都好中意换手袋啊，或者一啲首饰啊嗰啲，都会有一个一定嘅市场咯。喺香港吸引咗一啲不好的商户啊，铤而走险去做买一些假货去，即是浑水摸鱼咯。即有些网上平台，例如 IG 咁样啦，咁佢可能很多 like 数嘅，多 like 都未必代表是不是买 like 噶嘛，所以都不可以尽信咯。同埋啲相嘅话，可能佢都是用啲真嘅货，但是可能交收嘅时候。是俾個假袋你，或者即假貨俾你，最好就對方就有實體店可以同你去面對面交收啦。咁同埋有啲機構都會講明係有正品正字嘅商標。咁萬一佢都係冇實體店嘅，咁譬如話即好多時候啲平台可能喺地鐵站交收嗰啲，其實交收的時候就看清楚那件貨是不是真的，不要怕醜去 check 咯。跟住如果即有少少懷疑的話，寧願不要交易，最好呢就不要送貨，追數都無門。到時如果即遇到一個假貨的話，那你都要看看他那個有沒有商業登記啦，間鋪同埋嗰個戶口是不是一個公司的名字。如果個人的 account 就即建議小心啲。撳到個價錢好低啦，咁都有啲懷疑啦，比起專門店低好多嘅，就即係要小心啲咯。可以聯絡個買家嘅話，就可以問多啲嗰件貨嘅幾時買啊，有冇單啊，喺邊度買啊，咁你都可以再問多少少，喂，你有冇其他貨嘅？如果佢是乜嘢貨都有啊，或者好齊啊，即係乜都話有啊，好似無限咁樣。其實基本上專門店都唔會有嘅嘢，咁佢乜都有嘅話，就有啲懷疑咯。就算一張單係真嘅，咁可能佢都會俾一個假嘅袋俾你嘅。咁因為張單可以無限影印噶嘛。
东夫就住有市民表示买到假货，向涉事平台查询，平台回复指已经收到几宗客户对代购员的投诉，他们根据内部程序进行了跟进，包括详细查询代购员和检视相关单据，已经暂停那位代购员的服务，以进行更深入的调查。平台表示对代购员有严格要求，绝对不容许出售假货，如果他们发现代购员有出售怀疑假货的情况，将会严肃跟进，并且为客户做出适当的安排。对于严重个案，他们会直接终止同各位代购员的合作关系。依家生意难做，服务业要面对各式各样的客人，少啲 EQ 都唔得噶。就好似网上流传呢张相，某间冰室有食客将成棚假牙浸落水度，真系见到都唔开胃啊！有网民大闹食客唔卫生，劲核突。不过有人就见怪不怪，甚至分享自己的经历，话以前暑假喺餐厅翻 part time。试过有同事见个客食完快手执台，点知原来水杯入面有假牙，个阿伯叫去后栏揾翻棚牙添啊！讲真啦，我喺茶餐厅都经常见到有人中意伸完鼻涕、抹完嘴，将纸巾就咁塞翻入只碗度，甚至用水晾完口之后再吐翻落只杯里面，千祈唔好50步笑100步啊！唔知大家见到食物中有假牙，又惊唔惊呢？四川成都市早前有女食客打边炉的时候食出一只假牙，不过火锅店负责人坚持说是牛的牙齿，又说 send 了相给牛场确认，当地市场监管部门亦介入调查。之后事件峰回路转，这位女食客当晚刷牙时发现自己没了只假牙，原来之前是虚惊一场。好啦，今集东夫即应时间差唔多啦，大家有咩申诉呢？记得致电我哋爆料热线3600-3600，等我哋第一时间同大家东夫即应。拜拜。